比如说刀装好之后呢，这个刀身怎么调整啊？刀身怎么调整？首先，把这刀帽这样是可以拔下来，但是不要这样硬拽，硬拽的话你被刀片容易把手划伤，看到吗？怎么拽？正确的拽的方式是这样的，稍微吃点劲儿，这个稍微吃点劲儿啊，这个手顶着这上面啊，顶着这上面，然后这个手稍微往下掰这个手。这个手哎，稍微吃一点劲儿，咔下来了。下来之后，它不容易猛劲儿下来的，它不容易伤手嘛。这样的下来之后，然后手轻轻拿下来就可以了。哎，小心别把刀尖刮着，哎，然后这样轻轻的拿下来，拿来放到这个地方。咱们这个地方放刀的，放工具的，放这个的，方便一点，对不对？这个地方。然后呢，怎么对刀哈？是吧？点刀身，这上面有个刀身界面。刀身界面呢，始终是，比如说你正刀。还有圆刀啊，或者什么其他刀之类的，还有斜刀之类的。如果是正刀的话，就选择 SP4， 它是可以切换的，你选择 SP4 就可以了。其他就是不可以的。如果是正刀的话，你必须选择 SP4。SP4 怎么下刀呢？啊，这0.00它是切换的，一、0.1、0.03、5切换的。如果说这个刀尖对弹面距离比较远的话，你首先把它设到5上面，然后呢，这是上，这是下。点一下是走5毫米，点一下走5毫米，看到没？就点这个地方，点一下走5毫米。你看，快到，如果快到台面，感觉快到台面了，快到台面了，然后呢，把它变小一点，变成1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刀尖稍微挨着毛毡一点，然后呢，点对号，点完对号之后呢，这样刀身就是初步的调好了。然后下一步呢，需要拿材料测试一下。有个小这个地方可以看出来，有个凸点，对吧？凸点的话是对应的这个刀的这个地方后边，看到吗？看刀上面有个槽，我给你们转过来看一下啊。啊，刀后边有个槽，看到？刀后边有个槽，对应的这个槽里边，看到？把这个槽往上一卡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看到？它是冲后的。就是把这个点给这个刀刃的方向是冲起来的，然后放进去，放的时候也一定要注意哈，放的时候首先你这样先找准那个槽，找准槽之后呢，然后呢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中间这个位置让出来，看到两边这样，看，不要这样用手往上怼，有的时候往上怼的话，刀尖啪容易往手上了，很严重的啊，刀很快很锋利的，然后呢，看到这个工作界面，刀身界面啊，这个地方点这个地方，它有个往这拐，这两个拐的都是测试的。往这拐的是这个逆时针测试，这是顺时针测试，它这个没关系的啊，都可以的。你看这样测试完之后呢，哎，你看还差一点对吧？你看感觉还差多少？然后呢，点刀身还是这个地方，然后把它0.1，哎，感觉自己感觉一下对吧？感觉还差多少？看，感觉还差0.5对吧？或是1毫米对吧？对吧？不要加太多，一点也得加，加少了不要紧，别加多了。加少了可以再调，对吧？可以微调。切掉了，这个是稍微有一点，这样的话，这个的话比较对毛毡比较好的，切铰链或者切啥其他材料都可以的。如果说你感觉我要全部切掉的话，就稍微再下个0.1毫米，就比如说按这个加号减号，按完加号减号，比如说你是在这0.1，这个加号的话是加个0.1，你看这个数字可以了，58.4，加个0.1，就是58.5，减个0.1就是58.4，对吧？这个按完加减号之后。这个数字是直接变化的，不要再按对号了，刚才是不一样的，不要再按对号了。如果再按对号的话，它又重新在这个位置了，就失去它的原本作用了。然后这样的话，就是最高就调好了这样的，然后把这个西瓜呢，给它封了一下。